Leo 聊世纪，天天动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今天来看葡萄牙人对上波兰人，这场比赛是塞巴斯汀对上 YO 的 BO7 比赛。OK， 这场比赛呢是很精彩哦，最后两边打到了3-3。那最后场比赛谁输谁赢啊？我们结尾的时候会公告。那这场比赛呢是他们的第6场比赛啊，也不是最后一场啊。那我觉得这场蛮有趣的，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那先来看一下塞巴斯汀选择的是葡萄人，葡萄人的特色呢是所有的黄金兵都是8折优惠，而且采果子可以慢慢获得木材啊。所以在前期呢，果子的位置、跟波兰是一样重要的。那可以看到这边果子在前面就很尴尬了。那后期比较有特色的东西是呢，这个火神枪的部分，火神枪可以让火炮跟火枪，还有这个火炮塔或者弹道学的效果。整体来说，葡萄人哦打法比较偏向于全能型的打法，想打什么都可以，最重要就是自己的转兵有没有顺畅啊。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 YO 这边是选择到了波兰人。波兰人在这次的改版来说是改变比较大一点的，他的刺猴部分的升级肉类都是半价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波兰一骑兵大肉马升级现在只需要300肉而已，那加上现在4级的肉呢可以卖得更贵一点，省下来的肉拿去换成黄金，让他升级来说更轻松一点了。那波兰人呢还是有特色的东西是大庄园，大庄园呢在旁边撒上农田之后可以立即获得 8% 的食物啊，所以波兰哦也可以说是世纪帝国里面采肉最快的文明。那它的帝王时代跟城堡时代都有很好用的科技，或者贵族特权哦可以让骑士只要30块钱，金冠技术可以让大罗马获得扩散伤害的效果。整体来说，波兰人是一个偏向骑兵的文明，但是它的工兵路线也有拇指环，也不会太弱，后期呢也可以考虑转剑勇或者是转这个战锤兵，都是可以应对战场上的变化的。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的地图哦。那目前波兰这边的庄园位置很舒服，果子在后面。那左边有块黄金，右边也有一块啊，3块黄金都是在正前方的位置啊，都没有在后方啊哈。这个 TC 的后方跟前方的位置哈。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塞巴斯汀，塞巴斯汀的话，这边是黄金，有一个在左侧的位置，一个在右侧主金，再一个是正前方啊，哇，这个金太尴尬了。那塞巴斯汀这边的防守重点是要在首都右边这块黄金哦，这块黄金甚至有点难围啊，不管怎么围都要围非常非常多的资源才可以围得起来啊。那左边这块黄金也是哦，如果你要守这块金的话，那势必正面啊这里都要围到底了啊。那这边要稍微小围一下，不管怎么围都要花非常多的资源啊去做防守啊。好，那 YO 这边是一个还蛮舒服的开局，虽然金子遗留在外面，但至少这个大庄在里面哈，小围然后农上去。待会呢主金的位置可以补一个箭塔，或者是直接去挖石头，但是挖石头的话位置也不是那么的好啊，这个位置都有点尴尬啊。好，没有关系，两边都是顶尖选手，生命自然会找到出路的。看起来是死了一样啊，这个土，但是其实并没有啊。好，那这边补下了一个军营之后，待会就可以转马厩了。没意外的话，两边应该都是肉马开局，会有比较大的可能性了哈。好，葡萄牙这边点下了伐木跟一级木。波兰这边是肉马开的话，葡萄牙这边的话可能会工兵开。因为这里是8折黄金兵优势，封建时代可以产黄金兵的就只有装甲步兵跟工兵单位了。好，波兰这边没有下马厩吗？好，下了。 OK， 一农一牧开始撒农田之后开始补肉马。波兰来说它的出肉马的时间点会再稍微慢一点，不像一般的文明有及时出肉马。第一时间出肉马的话，你的肉马数量可能还是会少对手一只左右的数量，所以很容易呢这个肉会稍微打输对手。但是开始撒农田之后那就可不一样了，波兰的肉是非常非常稳定的。好，那现在对手塞巴斯汀家里是维持并没有转工兵，想要直城吗？现在还是要挖黄金现在这个时代是卖肉也可以很顺利升上城堡时代的就算不挖金也可以就算你不卖肉卖石头也行我是觉得现在这个 meta 来说，对于想要这个买食物上城堡时代的玩家来说，像抢城王之类的这个都会比较亏一点毕竟现在肉真的贵
买一百肉就要150块黄金啊，超级超级贵的。以前是130哦，直接涨价20块钱啊。现在我们的生活也在通膨啊。啊，没想到啊 ，C 帝国买肉也在通膨，啊、生活必需品、啊、食物、啊、也在通膨了，那个也算是 C 帝国有点对上时事了。好，我们来看到 YO 这边已经来到前置，要来插箭塔。那这个箭塔应该是会被看到的，因为这个枪兵呢跟刺候都看在眼里哈、啊，所以避免有这个所谓的视野死角深差问题。好，这边肉马直接被戳掉，剩下枪兵赶快输出，赶快拉了更多村民过来修理。那波兰人是唯一一个村民会自动回血的文明哦。好，所以这边如果村民残血的话，往回拉走，大概继续输出。好，但这个箭塔应该很快就要被控制住了。好，赶快修，赶快修。好，这里两只村民在输出，一只村民在修理，有一只村民在发呆，然后两只村民在发呆。现在肉马有点控不太过来，枪兵想要去往后戳。好，这里继续输出，但是箭塔要被拆掉了。OK， 萨巴斯丁这边顺利拿下。现在两边一只村民都没死，有一只村民残血了。好，枪兵肉马继续往前补，如何？结果肉马没控好，直接被村民吸引掉吗？哇，这个是硬抓，不是被吸引过去的。好，萨巴斯丁直接损失了两村。但这边高地又重新补了一个箭塔。好，萨巴斯丁直接拉了一堆村民过来，想要直接集火这只盖箭塔的村民，但是萨巴斯丁一只村民也先倒下，变成二换一的一个局面。现在两边要打赢的话，步兵这个枪兵也要一直按，肉马也要一直按，但萨巴斯丁这边依旧是想要直接跳城啊。没想到塞巴斯丁这边想要跳城，跳到有点头破血流，快变跳楼了。好，那这边就去挖黄金，控一下，工兵出一下，应该就能守住。好，后面补了一个射箭场。现在塞巴斯丁拿下 YO 的两村 ，YO 现在前线村民只剩下3只村民，枪兵部分也只剩下2只，而且枪兵数量越来越多了。好 ，YO 这边的枪兵还在继续按，但是枪兵一直被集火掉。好，这个射箭场盖好了，先出个毛兵防守。萨巴斯丁顺利点下了城堡赛，这一波打斗 YO 只有小赚一点点啊。而且现在按毛兵的话，升城堡赛会更慢。萨巴斯丁这边顺利点上去之后，现在经济非常非常的好，但是刚刚拉了非常多村民出来打架，所以支援点现在是有点落后的状态啊。好，这边肉马3只，射箭场继续补，点了一个轮走技术 ，YO 两个大庄园，这里再撒满的话，就可以瞬间升到城堡时代喽。想看 YO 是什么样的想法哈？这个毛兵怎么在打村民呢？这不是残血的吗？九滴血，是残血的没错哈。好，顺利拿下残血的村民，现在萨巴斯丁损失了5村，但还有一只残血的肉马，残血村民拿下，搞定了。好，萨巴斯丁这边直接捡了7村 ，YO 这边打出了一个优势，趁对方生时代时又抓掉了这么多村民，现在是31-38，经济开始变得有点糟糕了。YO 现在是继续插塔，想要控制这块黄金，那看起来这边是要控制住了。毛兵现在打枪兵跟弓箭手都是相当好用的东西，怎么打怎么赢，这边一定要拉村民过来打架，先把毛兵集火掉，或是集火这个瞭望塔都是重点。好，先集火瞭望塔，而不是先集火毛兵，想要先直接把箭塔先控制下来，不然被收进去就会很麻烦。好，工兵直接控在了箭塔下方，然后把村民给射跑。好，结果这边村民直接到了下风之处，吃掉了毛兵的所有伤害。好，残血的村民还是被拿下。现在骑士出来，第一时间被戳到了一下。这个枪兵要先高打低解决一下。OK， 赶快，修道院也要补一下吗？但是修道院现在补出来，可能有肉马有点难打。YO这边继续 all in。好，村民打喷，村民把箭塔给拆除，骑士慢慢输出。YO 这一波要被打回去了。好，现在骑士两只无双开骑，想抓谁就抓谁。好，这边再稍微抖动一下。
那六只毛兵，好，拿下了。好，骑士们继续出来，等这只骑士快要倒了，先拉回家。这里还想继续补箭塔 ，YL 这边补箭塔完全没有放弃，但这个箭塔有点难补哦，枪兵可能不能断，要一直往前补枪兵才行。好，这边稍微断下兵，直转工兵如何？好，买卖一下，买了200肉，花了300黄金。卖了200的石头，换了178块黄金，再卖掉200木头，换取了133块的黄金。哇哦，这边通过买卖一波之后，升到了城堡时代。大家都说现在买卖流升级哦，会对于 Meta 来说造成很大的影响。但其实呢，我觉得其实只差那几块钱，好像对于买卖升级来说，并不会差距太大。只是付出的成本再多的几十块或几百资源而已哈。所以我觉得影响并不是大家想象中的哦，就完全不能用买卖升级了。应该说必须要用的时候还是得用哈。那这个效果来说，我觉得对于有肉类加成的文明呢，还是比较赚一点的。毕竟如果你想现在的价格肉类提高了，你又再买上去，哇，这个肉价格真的是会非常可怕。我们来看一下现在肉多少钱，现在肉来到155块。好，卖一个肉以后可以赚82块黄金啊！对，这个加肉补啊，这个有肉类加成的文明哦，都会特别的舒服。反正肉太多就卖掉啊。好，那现在这一波也拉村民过来直接打架 ，YL 这波是打的有点凶啦。这里骑士数量有四只，直接砍爆了前排的所有的枪兵，后面这些村民可能也要难逃一死。哇哦，这边的工兵数量也是有点惨烈，只有五只而已。骑士直接正面突破，这根箭塔最终是没有盖起来。哇哦，这波炸裂，大爆亏，但是还是有抓掉非常多的村民的啊。好，萨巴斯丁这边来到了16村啊，死了16村，有点多。好，结果这三只骑士没有控好，被枪兵全部戳烂。萨巴斯丁这波有点失误了。好，长兵守住之后 ，YO 点下了平走跟零铠甲。那现在是43村对44村，萨巴斯丁的双 TC 并没有拿到太多的优势。YO 目前分数还是遥遥领先的。那现在波兰人 ，YO 现在是3000资源领先。葡萄人这边则是落后了一些，后面两只僧侣慢慢已经出来，想要来控场啊。好，枪兵数量有点多，骑士过去会被戳烂哦。哇，不能被戳烂。好，这个箭塔要守住，守住的话僧侣就不能过来。好，应该能挡住。OK， 这波挡住之后 ，YO 直接转了一只马弓，是要走马弓吗？我怎么觉得走马弓不是这么的优秀的感觉？人家出个战矛或是奴兵就可以打得回去了哈。嗯，没关系啊，波兰本身也是可以打重装马弓的啊，现在是大CA时代啊，大马弓时代啊，这个CA呢就是在讲马弓哦啊。那为什么叫 CA 呢？这个用日文的角度来解释的话，就是 Seiko Acha 哈 ，Seiko Acha， Seiko 的 C 啊就是 S， 那 Acha 啊 Acha 就是 A 嘛啊 A 开头，有够烂。OK， 那这个都是日文的外来语啊，前面那个是日文的传统的斥候用啊，是吧？这个斥候的日文跟石膏一样啊，让一些不是那么懂、这么熟悉日文的人啊，可能会觉得很奇怪，怎么会拿石膏的日文跟赤火放在一起嘛。好，那现在三只赤火啊，不，三只僧侣还活了下来，有一只，结果倒了两只，哦，这是轻骑兵了呢，哇靠，现在 YO 半价轻骑兵升级，这个只要75肉加上50块黄金就会升级轻骑兵，这个节奏打起来是相当舒服的。波兰果然是有一波 buff 啊，虽然这个 buff 的影响度并不是那么大，但我觉得多多少少还是可以让波兰的节奏变得再更好一点啊。好，这个着想一下，两只马弓被着想掉，漂亮了。现在 YO
枪兵直接倒了三只。好，看来马弓真的不行，出马弓了。哇哦，这边有一个城堡可以插，那插的城堡位置要插哪呢？前面插城堡的话，可能会插到头破血流，甚至可能会插不起来，因为现在村民数太少，落马数量没有办法很好压制骑士。然后补下了三 TC 开农，哇哦，家里继续再按落马，但是双马就按轻骑兵。好，城堡可以盖了，决定盖在自家门口的门面。OK， 不是往这边插，因为他怕插下去插到自己头破血流，能理解。好，后面两只骑士冲过来被招降之后自低调。塞巴斯汀的僧侣部署很不错。那我们之前说到塞巴斯汀很有可能会成为世界冠军哦，结果没想到在那之后的比赛他又变成发挥正常了。这只能说啊，跟我当初说的一样啊，塞巴斯汀虽然拿冠军势头很强。但是其他对手啊，像 Viper 之类的玩家呢，都是金额越高实力越强啊。萨巴斯汀这边要挤进去世界前五强或前三强，可能还是有点吃力啊。毕竟还有 YO， 还有肥龙，还有 NBL Heart 这些的顶尖高手在啊，道特啊、塔特哈、都是非常顶尖的那种。只能说萨巴斯汀现在啊。他还需要更多的经验才行吗？所以我觉得他的经验已经是够多了，但是他这个打法遇到这里大量枪兵却没有去稳住自己的肉类，直接被弄爆田，骑士转不出来，直接转风行炮，但风行炮也很难打，这里也没转弓箭手。哎呦，这里溜进来爆炸，轻骑兵这波打得很好， YO 直接抓掉了大量村民，塞巴斯汀被控住肉了之后有点难转型，只能按风情炮先稍微挡一下。好，那塞巴斯汀这里没有打算要走工兵路线，那骑士路线肉也不是很稳定，那如果要走工兵路线的话还要补射箭场，现在塞巴斯汀的木头有点炸裂，黄金倒是很多，那现在买木头的话价格是122块，可以看到肉已经被买到168块了。哇靠，这个四级大改版真的很有影响啊。老师这样想想，波兰人待会上帝龙时代有经济卖了一堆肉，哇，这个黄金直接起飞啊！好，玩友这边已经点下了银冠贵族特权，准备要来喷骑士了。待会直接喷骑士的话，这些风情炮可能就没用了。塞巴斯汀这边经济有点炸裂，但是也不想买肉，也不想要买木头啊，这个就是改版对于职业选手的一个影响哈。你的四级价格变对了，自然要去买就会有点犹豫，但我是觉得该买的时候还是得买，不买的话很难爆出正确的这个兵种。好，那现在葡萄人最重要的事情要赶快转出重装长枪兵，木头跟食物要稳定下来，黄金反而不是那么重要，不然就是要枪兵配工兵会更适合一点。好，风情炮这边直接上高地开始往后拉扯，但是风情炮打骑士的效果并不是那么的好的，因为骑士的防护率是来到了4点啊，而且对骑士没有太多的增伤，只能说不太能用。哇哦，这波轻骑兵又过来抓了大量村民，但是后面有城堡在输出，但是塞巴斯汀直接打出了 GG， 我们恭喜哇哦秒杀了塞巴斯汀啊！但没有想到是经过了这个升级贵族特权之后才打赢的，前期的这个箭塔快攻。YO 是打得非常好，确实有碰到非常非常多的资源的，后面直接爆出大量轻骑兵，直接吃了非常多的村民，吃到了23只啊！只能说波兰这一波是有一些加强啊，对于顶尖高手来说可能会有，但是对于一般的玩家去玩波兰的话，可能觉得这个影响并不是那么大啊。只能说节奏的感觉，新手跟老手的感觉还是差距很多的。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呢，就是有 YO 拿下食物跟木材上的势力，黄金的部分赢了2400，但是却输掉了比赛。塞巴斯汀后期的经济有点失调，那如果失调的话，还是得靠这个买卖去防守会更好一点了。好了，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了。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要请记得帮刷订阅，我们下次再见喽，各位拜拜。